Now I need someone to be 终于蹲到你了，让我看看你都有啥。feeling that I'm going under. 你有病！卧底开局复活在农田，像这种复活在偏远地方，我建议大家直接下符咒碰碰运气。离商店近一点的可以买个老鼠药再下符咒，比如我这一把选择直接下符咒，下来就听到里面有人在刷 boss， 咱们在这儿等一会儿。听到里面没动静了，咱们就进去吃剩饭。哎呀我去，好多小零食，轩辕石盖，还有个6级包。boss 盒子里面再捡个5级套，这边还有一堆粉光，看看是啥，一堆的配件还有子弹，可以。Nice。搜索完发现这边还有一个武器箱没开，顺手也开了。又来一把红枪，拿着，咱们装备都有了，进去6、7套去。里面在打架，咱们进去看看怎么个事儿。发现一条街的箱子没开，咱们多开点药箱，看能不能蹲一手。又打起来了，好像在商店那边，咱们悄咪咪的摸过去，看能不能捡个漏。过来发现7套在刷 boss， 咱们去商店买个老鼠药去蹲他去。哎，有包。我操，辐射版这些老鼠药都不用买了。舔完包绕了一圈，拉到 boss 另外一边，咱们等他舔包的时候给他一梭子。打完了，咱们悄咪咪的摸进去。不是他哥的这么精神，都我呢，快跑！追过来了，咱们别动，但凡他下来，不是我死就是我躺着。等了一会儿他走了，你们是不是以为他真走了？其实他在另外一边，这些7套狡猾的很啊。等了1分钟后发现没动静了，咱们去舔个 boss 盒子。7套在3场，咱们赶紧舔完包去一条街蹲着，一会儿他大概率会从前面过来，咱们就在这儿蹲对面2楼的箱子。我擦嘞，怎么从后面过来了？咱们翻出去堵他听不到脚步声。这7套果然太狡猾了，就在脚底下，咱们千万不要动。我瞧，背对着我走过来，是有什么心事儿不想跟我讲吗？刚好就搂了一个脑袋瓜子，枪爆头。终于蹲到你了。不是逗我呢，这么的装备，轩辕 AOG 和妹控都捡上，还有这么多的变卖物。搜索完，咱们来看看他开的这个箱子里面有啥。我那个3级头啊！顺便把一条街的箱子全部开完。开完箱子，咱们回到神秘大一点，看看有多少了。哎呦！才638万，这把时间还早，可以出去刮刮地皮。有脚步，看到了，是个小卧底，请你吃一个烧杯，拉出来2枪直接带走。我那个头，这小卧底是真肥啊，刮了一整把的地皮也是天塌了。搜索完准备出来刮刮地皮，没想到辐射区有人打矿车了，咱们回去给他抓了。我操，还开枪勾引人，你别跑，有本事你别跑！过来发现他已经跑路了，可恶，卧底还是跑得太慢了。撤离了，兄弟们，一把卧底小赚760万。我是荣都主儿七，咱们下期见。